天降百福，铁花献瑞。二大，政通人和，神州同乐。三大，五谷丰登，百业兴旺。四大，步步高升，前程似锦。五大，健康长寿，满堂吉祥。六大，遍地生机，一顺百顺。七大，财源滚滚，事事如意。八大，吉星高照。接下来大家可以拿出您的手机，开到您的抖音。